你什么样的勇气让你十天前决定跟着 Selena 她的老婆去上康熙来了？就因为总是很多年嘛，那过去就过去了。那其实我想小 S 不在乎也应该也到一个程度，但是总是大家就是不见面比较不尴尬。我觉得尴尬是一个人生里头很糟糕的字眼，两个字，尴跟尬，它可以尬住一切事情， 对不对？而且干这个字好难写哦，我这些都用手机打，干怎么写？不会，一个木吗？好，没有木嘛？你看吧，马上不会写。然后，所以呢，什么勇气？即使是 Selena 带你去，但什么勇气让你觉得好？你其实这个事情很单纯，这个当然因为去年底我们在脸书上不小心变成了朋友，所以我觉得说什么叫不小心啊？哦，这个故事您没有涉猎到。我很少看综艺。好，那你告诉他来龙去脉。好，在去年年底的时候，因为小 S 出了一个唱片，我讲快点哈，你可以慢慢喝。然后那个时候呢，飞碟电台呢就有业务配播，我必须在节目当中播他的歌，然后我就播了，因为我不播呢是不行的，因为那是广告搭配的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记者就听到了，记者就跟我说：“你播他的歌？”我说：“对呀。”那你说了什么？我就巴拉巴拉巴拉告诉他。然后这记者就觉得很欣喜，他觉得是个新闻，他就去告诉小 S。小 S 听到之后就觉得很有趣，他确实很想知道我了解他的专辑内部想要表达的意义吗？于是小 S 就到我脸书上去找。找扫了半天找不到，他决定发出交友邀请，他觉得说是不是要成为脸书好友才看得到这篇文章呢？好，这个时候头脑清楚，这个时候呢就有另外一个记者出现，就跟他说：“哎，你怎么突然间发出交友邀请？而且悄悄考虑一天之后，他以为是病毒，但他也确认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”这个时候小 S 就跟他说：“因为我要找那篇文章啊。”那么这记者就来问我文章在哪儿呢，我就说没有文章，文章是在电台里，我说了就没了，没有重播的。他就说：“小 S 那没有文章，他是用说的。”小 S 就说：“我好希望他写一个乐评给我。”于是记者又告诉我说：“你可不可以写个乐评给他？”然后呢我就说：“好，我很久不写乐评了，因为我以前写的很多乐评批评太多圈内朋友，我是很不好意思，但是我就决定好，既然他想看我就为他写。而且最妙的是他根本不知道我的脸书是开放，不用加朋友就看得到我所有文章。所以他是不小心加的，所以我说是不小心加的。好，于是我也真的写了一篇，他马上也就分享了，而且留言了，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开始。因此到 Selena 要发片的时候，因为他跟 SHE 去过无数次的康熙了，其实已经有点没梗了。然后制作单位呢，没有，这个是 Selena 说的，他就说怎么办，我要宣传，可是他们希望我带个好朋友。那掐指一算呢，任爸怎么都去太多次了、yeah. 所以他就想到我，他的宣传就打到我的经纪人那儿说可不可以上康熙。哇，那个夜晚又是一个我不知道该怎么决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他会是一个事，一个事，不是只是一个通告，他会是一个娱乐圈的事。那么我就隔了一天之后我回答这个通告，但是我先问 Selena， 我说你确定需要我去站台而且不怕模糊焦点吗？他说不怕，因为就算我跟别人去也只会讲一点点唱片，但是跟你去我可以见证历史的一刻。真的，我发现你们三个人都很会安慰自己哦。对啊，他讲的也蛮有道理的嘛，是历史的一刻。对，其实他跟谁去综艺节目就只会留一点点篇幅讲唱片，可是跟我去呢，一来讲得到唱片，而且不小心有很高收视率哈，然后二来呢也确实让他打到歌，然后他也真的见证了我们这一切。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纯粹很单纯，就是我想要帮朋友一个忙，然后就去了。当朋友一个忙是你就去了，但是你也知道你会见到小 S 嘛，之前有没有通电话？我跟小 S 吗？我们没有，我们之前都没有，完全没有，到现在也没有。我们到现在因为这么多年来电话都换了很多次了。我说你去上了他节目之后？没有没有。 对、okay、对，然后我看到他最新也出了唱片，他的专辑他用了那个1920年代法国美好时代的那个 Diva 的造型， 对， 对不对？你会不会觉得他很美？我觉得，我想听你说。其实这样说吧，既然我们都曾经在一起四年多，我会觉得他不美吗？你有没有觉得人家现在比跟你在一起的时候还要美呢？我也觉得我现在比以前帅啊。好吧，你不信你拿以前我们两个照片出来对照一下，真的真的是两个都有进步啊。所以你也觉得他现在真的很美，那张照片很美哦。我不但觉得他美，而且我觉得他很幸福，因为他有
老公爱她的老公，然后而且她老公也很幽默啊，对于这次的康熙的播出，然后她也有很好的孩子，同时她有很疼她的妈妈、姐姐，这些都是我没有的，所以她很幸福，我很羡慕她的。你觉得这几年她的演艺事业可能会从别人的角度来看比你成功，你服气吗？我当然服气啊，因为其实那个时候我在康熙有提到，关于他刚开始主持的时候，其实还有一些还来不及说的，譬如说那个时候他们几度这对姐妹花想要请辞我猜，而我又几度把他们拦下来，因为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棒。对，那那个时候我猜他讲的节目是我猜，对，他后来也是。你刚在绕口令吗？我猜，讲我猜，大家就知道了。我猜，然后我把吴宗宪打个广告，现在换他不红了，这样。他重回那个时段了，对。Okay. 好，但是就是那个节目那个时候还没那么受欢迎，他们有一点倦怠。那我其实一直很鼓励他去做，而且他一定会做得很好。所以后来有了康熙什么，我就觉得非常的棒，这个绝对是他应该得到的掌声。所以你看到他一度成功，然后你自己刚好在卖衣服嘛，对不对？对。What is the feeling？ 什么感觉？其实我因为刚开始你比他红嘛，对不对？我比较早出道了，不敢说了，不叫红，但是不是我在讲吗？为什么你在喝水呢？突然你在开始应该喝水的是我。对，你怎么了？你还好吗？我听得很起劲，所以有点口干舌燥、他以为他听得很起劲，所以他觉得他已经在当1920年的法国贵妇，对不对？他扫完地在休息了。其实那里有空，我也可以坐。你现在拿的是这个，你拿这个讲话，麦克风。对不起，他刚拿的，他拿的那个说，其实那里。对不起。你冷静一点。不要变成史上最烂的论坛嘉宾二位。好，刚刚讲到是说我的心态。对，你在卖衣服，人家在大。我还是强调，其实每一个过程都是学习。我也不觉得做潮牌、做日本料理店，有什么？他给了你什么 ？OK。对。其实我自己在跟你们当然工作不性质不同了哈。我有的时候会觉得，我在做一件工作的时候。他们常常就是 follow your heart。 那我在做一个工作的时候，我突然觉得我应该离开了，理由只有一个，因为我觉得我在做那个工作每天的重复，如果他没有让我进步，我就觉得我被掏空了。虽然从别人的角度来看，你做那个工作好高的薪水，或是你正在当红，可是我真的会 quit， 因为我觉得我被掏空。那我在猜想，就说其实一个人从别人的角度来看，好像你可能去开这个什么日本料理店啦，去潮牌店啦，这一类型的，但是很可能你在那个工作里头，你不觉得你被掏空，你累积了某些东西。如果每天你都在那个娱乐新闻里头，然后最后水又被淹掉了袋子，然后都不见了里头，所以我相信即使是那种工作，他都不能够只用成功失败这两个字来定义，可以这样讲吗？可以，非常谢谢文倩姐，您完全了解我的心。